得有多久未好好哭過嗎？還記得有多久未真心歡笑嗎？為去變一個大人，凡事也裝得很化，人海裏比賽攀爬，人活到疲倦乏力先想起你嗎？和我再抱擁牽手哭泣可以嗎？是你這可愛兒童，仍然廝守心底裏，來給我休憩收容。如若全世界一天一點變壞，遊行還有你一貫懶慢姿態，而你赤裸裸脫俗如像小孩，想笑就笑，要嗌就嗌。